妈，我爸是不是快过生日了呀？我记得每年都是10月底、10月初这样子。是，你爸30岁多的时候啊，我婆婆就去世了，他自个儿也不知道多会儿生日，上户口的时候别人给他随便写了个日子，所以呀，咱就都按30号给他过。哦，那行，那我今天早点下班，好给我爸过生日。我去问问我爸想吃啥。小马，你甭问他，你爸平时对你那么倔，甭管他。妈，我爸就那脾气，我从来都没往心里去过。今年呀，得给我爸好好过。我爸这个病啊，虚惊一场，咱们应该给他热闹热闹。那也行啊，咱先不杠上他，等他回来给他个惊喜。行，那我听您的，那我先上班去了啊，妈。哎，慢点儿。哎。老婆婆，你先别干了，你出去买点大虾吃呗。买啥大虾呀？海鲜是发物，大夫不让你吃啊。那给小满买点吃，最近工作挺累的。哟，太阳牙西边出来了，知道心疼小满了。那行，我去买点去，你好好瞅孩子吧。小满，喂，爸，你知道今天是啥日子不？啥重要日子呀？这离小21周岁还有半个月时间呢。不是小2，你再想想。我想不起来。爸，领导找我，我先挂了啊。哎，小2，你看看你妈，倒不是亲闺女。我的孩子啊，我不知道自己做得够好吗？我是第一次做妈妈，尽管岁月已吹白我的头发。送你上学第一天，要你勇敢，我却哭了。后来你没回你家，挥手说走了，让告别已变得轻松，可我的心还会痛。亲爱的妈妈，妈，我爸呢？你爸在厨房哄孩子呢。您的饭做好了吗？要做好了，咱给我爸过生日去。做好了，就等着你了。那走。哎，爸，生日快乐！还有我给您买的衣服，您一会儿试试。老头子，生日快乐！我还以为你们给忘了呢。哪能啊？今年呀，就想给您一个惊喜。您这次啊，能平安度过这个坎儿，是上天照顾我们一家。等您明年65周岁了，咱们好好办办。你瞅瞅，还是儿媳妇对你好呗，以后别人倔了啊。我以后敢就是了。爸妈，咱坐下吧，准备开饭。哎，小2也饿了是吧？来，咱吃蛋糕啊。咱们先吃蛋糕。